下锅，这可能还要熬一会儿。哦，还到这里。我等下吧，让它慢慢熬。我去给美伢做枇杷果冻，分你吃啊。好。我把锅带来了。你买啦？这枇杷刚我了它。对哦啊，我去对了啊。下入白凉粉，边搅边倒，加入枇杷，做一个果冻模具。差不多了。注意一下哎，这个是玫瑰的。有时间好了你给。美伢，果冻好了，那盘子在桌子上，我洗好了的。我看一下。很漂亮。哇，好好看哦。对啊。好。这里啊。阿梦，我炒你这边手的啊。哇，好佳，好漂亮哦。也还没佳，俺那好啊，这里边。对啊。好没粘碰弄啊？不粘碰。没粘碰弄啊？整个个熊的，俺得粘个碰弄。他这点远啊！搞我这个搞到我，我要听这样。点啊，做使用作家，熬里专门熬里喝酒。